级痛，人间凶器，停车杀手啊！刚刚想要把它收起来，结果它太低了。这真的超危险，这个有时候没有注意，走一走，脚一撞到，我靠，整个都 OK 了。重点，收不起来，收不起来。它这边是好的哦。它这边也坏了。两边都坏了。为了公共安全着想，如果你有飞旋踏杆坏掉，还是修一修吧。有时候撞到超级痛。机车鉴点找 Hanson， 我在万华等你来。